密码会是什么？老董事长的生日吗？不对，老董事长的生日是公开的秘密，不可能会用在这样的加密门上。那会是蓝海集团的创立时间？蓝海集团创立的时间，那会是庄心妍的生日吗？心妍是老董事长最疼爱的孙女，非常有可能把这样重大的储存仓库的密码设定为她的生日。总连自己公司的密码都不记得了，是庄老董事长没交代过，还是你自己根本没资格知道？唐小姐，干嘛？这里是蓝海一星，请注意你的言辞。既不是外公的生日，不是心妍的生日，又不是蓝海创立的时间，到底会是什么样的时间才会被设立为存储仓库的正式密码？心妍父母的出生日期、结婚日期，快打电话，密码1121。还是当年他们在海外，原来他的手机密码是父母出事的日期。庄总，这门到底还能不能打开了？有人输入正确密码了，庄总，输入指纹吧。指纹太容易被破解了，我们的中控系统扫描的是角膜。庄总，请进。